淡水圣约翰科技大学时尚管理系在今年一月初特别在万华西园29举办 AR 时尚秀，校方首度结合直播 AR 以及走秀等三项创举元素，激荡出新的火花。圣约翰科技大学时尚经营管理系在今年一月初特别在台北市万华西园29举办了绽放自己的色彩 AR 时尚秀，校方首度结合直播 AR 以及走秀等三项创举元素，激荡出新的火花，带来精彩的视觉飨宴。而过去时尚系举办走秀都是由学生一手包办，今年也不例外，历时三个月的筹备，从企划执行到寻找赞助商都由学生筹备。然后这次我有尝试一个新的部分，就是跟设计师接洽的部分。因为是第一次跟设计师接洽，就是难免会有一点紧张，因为会觉得好像设计师就是比较那种遥不可及的感觉。但实际接洽后，因为其实是主跟助理他们联系，但实际接洽就觉得好像蛮轻松的，就是也没有什么紧张的部分。比较困难部分是因为这次场地的人手其实真的比较少，那我就是要以人少要多用来带领，那可能会有一些人会觉得比较辛苦，然后对，然后就组领导人的身份去带领他们，那对鼓励他们。其实一开始是因为其实一场秀办三个月的时间其实很短，那从一开始写企划喊到要跟设计师接衣服，其实那个时间真的非常的短，因为我们的 AR 联动是跟走秀中做结合，那走秀中既然要做结合的话，我们必须先把设计师这次要走的衣服先拉出来，然后先把 AR 的影片拍好，然后做好去备，所以在这方面的拍摄是比较紧绷。我们基本上都是利用放学的课余时间，然后大概五六点六七点去做一个这样的拍摄。今年时尚秀特别结合了 AR 技术，学生为此绞尽脑汁，团队互相激荡，衍生出其他的想法以及概念，以 AR 为主展现于秀场当中，让台下的观众可以用手机与台上的模特儿互动，以科技的方式只要扫描模特儿就能够看见设计师的概念设计。这一次的邀请函也是使用手机扫描的方式，可以方便嘉宾入场，充分展现科技化的应用。我们会使用 AR 的一个目的是因为我们常常在发现说走秀的时候，很多人走过去的时候，然后你就忘记前一件衣服是什么，或者说跟它相关的衣服是什么，所以其实很多人很想要去比对，而且想要去看到很多的细节。那现在科技的进步让这个 AR 的东西变得可以实现在秀场上运作，所以我们就把这个概念元素把它导入到这一次的秀。那这也是台湾大概第一个吧，在做这种秀的一个做法，因为我们真的是一个实验性的一个尝试，因为我们想看看说，在场的这个来宾的话，对于这种感觉不只是新颖而已，而且他可以更细腻的体会到设计师。系主任表示，今年是第六次举办，首度挑战时尚系与科技的融合，相较于往年的时尚秀提升了不少难度。时尚秀的特色是应用 AR 科技与观众互动，并且连接现在最夯的直播平台，也能够透过直播来看秀。而时尚秀一向都是全体师生一起动员，先由大三学生分组提案企划比稿，再由大四学生据胜出的企划案进行修改，并且带领一到三年级的学弟妹一起合力完成，让学生在未来无论是职场或者是生活上都能够得心应手。记者许端毅带去采访报道。